哎，大家好，我是电脑王阿达。那阿达经常收到读者的提问，就是说他从 iPhone 拍的一些影片，或者说在网络上抓了什么格式的影片没办法播，要怎么处理？其实最简单的方法，如果你是电脑端的话，我会建议大家下载一个叫 POT Planner 的一个免费播放器。那这个播放器呢，它是由一个韩国人他所开发的。原则上，只要你现在看得到的影片格式，只要装了这个播放器之后，全部都能播。但是播影片呢，只是这个播放器的一个很基本的功能。那这个播放器它本身啊，一直都有在增加新功能。最近啊，加入一个啊，我觉得非常神奇的一个功能 ，AI 自动生成字幕还有翻译的功能。接下来阿达就为大家简单的来介绍一下。首先，大家到这个 POT Planner 的一个网站，我们网站里面也有教学，大家也可以看那篇。接下来看你的系统是什么。现在几乎所有电脑都是64位，所以请大家下载这个64位的档案。那下载下来之后呢，我们就直接给它安装。安装完之后，最后这里会有一个安装额外的编码器，我个人建议大家这边要打勾，然后你就关闭，它会自己去安装其他的编码器，这样子它能够播放的影片格式才会更完整。接着呢，我们就继续为大家介绍如何来设定这个 AI 字幕的功能。首先呢，我们先开一个之前的影片，都没有字幕，我们只要在这个页面里面直接按右键，然后呢，它这里就有一个字幕的选项，它有一个生成有声字幕，接着我们就在这边直接给它选择生成有声字幕，它这边就会有一些东西可能需要你装了。Whisper 就是 OpenAI 开源的一个语音辨识的一个软体。如果说你的电脑什么显卡都没有的话，你就用 GPU。那如果你是 N 加的卡的话，那你就选这个 CUDA。如果不知道怎么选的话，你可以选这个建议，或者是选这个 Faster Whisper 的 SSL。原则上，如果有 CUDA 或者是 SSL 的话，它的辨识率是最好的。我先选这一个。那接下来是选择模型，原则上是越大越好。但是你的电脑如果不够力的话，你选太大可能就会跑不动。一般来说，你可以先试试看这个 Bass 或 Medium， 你选择越大它的辨识效果会是越好的。那我在这边我先选 V3 的 Turbo， 因为我这台等级应该不算低。选完之后我们给它点击下载，让它去下载模型。那下载完之后，这两个都是可以的，好，关闭。现在这样子原本没有字幕的影片，它上面就已经出现字幕了，这是刚开始辨识字幕而已。那接着我们就要去做一个辨识字幕的动作。那这边大家可以看哦，我们一样是选到字幕这边，它有一个即时翻译字幕，现在目前它选的是不使用，大家可以选择一律使用，或者是选择自定语言。一般来说啊，我会建议大家直接选择这个一律使用就好。那另外呢，下面这边有一个即时字幕设定，我们给它打开，这边它就有很多选项可以选，像我们刚刚一开始讲的条件嘛。如果说你看的这个影片是没有字幕的话，你可以直接套这个一律使用。如果看完之后其他影片都是有字幕，你记得要把这边关掉，才会节省你的资源。接下来是往下，它这边有微软翻译引擎。DeepL、Google 还有 Naver 跟这俄罗斯的翻译人，原则上只有 Google 是不用任何设定，你只要选了就能用。剩下的部分我只要点这个微软设定，这有个账户设定，它就要输入 API key， 然后 DL 也是一样，都是 API key，API key 原则上都是要钱。像这个就是要输入账号密码。如果说你是要直接看的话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选择这个 Google 翻译，然后你打开之后。我们就选择一律产生嘛，那我们这个时候它已经出现字幕了，这个字幕还是可以选择的。我们在这边还可以再选一个设定，一样是这里字幕这边目标语言，像我们是台湾，我们选繁体中文就好了。但是呢 ，Google 翻译啊，它其实有个缺点。你如果没有使用 API 的状况下，它是能看，但是呢，翻的品质不是很好，只是能够看的一个水准而已。那如果说你想要更好的一个翻译的话，就要借助第三方的一个应用，
我们可以透过譬如说像 OpenAI 的一个翻译。那接下来我为大家介绍怎么去安装 OpenAI 的一个翻译功能。大家可以到我们网站里面，我们网站里面就有这个文字版的教学。如果说看我这个影片看不太懂的话，大家可以直接看我们的那个教学，我会把连结放在画面的右上角。POTPLAYER 的一个 ChatGPT 的 Translate， 我们可以点进来，然后进入它的下载包，我们就直接来下载。下载完之后呢，请大家选择保留，显示更多。那这个我们已经有扫过毒了。那如果你是用 Chrome 的话， Chrome 可能死活都不让你下载，建议大家就可以用 Edge 来下载。如果你担心的话，那你就用 Google 翻译就好了。那我们现在安装完之后呢，我们就直接安装。那这边呢，他会问你安装的是哪个版本，大家选这个带上下文处理的安装包。带上下文的话，翻译起来会比较正确一点。这样就已经装完了。装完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再回到 POT Planner， 一样是在字幕这里。这里有一个即时字幕翻译，直接切到这里，即时字幕翻译设定。正常来说，我们安装完之后，它这边会显示一个 OpenAI 的翻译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对不对？请大家把播放器先关起来，然后再重新打开一次。这个时候大家就会看到 ChatGPT 的一个设定了。那在这里呢，就会点这边呢，就可以输入你的那个模型的名称，还有你的 API 的一个地址。它有格式，我会写在说明栏底下，大家可以直接复制贴上就好。你可以用它来输 OpenAI DeepSeek， 我试过都可以。不过 DeepSeek 如果用它官网的 API 的话，翻译的速度会有点慢。我个人试过的话，就是用 GPT-4o， 它的翻译是最正常。下面就填入你的 API key 就好了，你就可以自己去设定，譬如说像 ChatGPT 的 API key， 或者是像 DeepSeek 的 API key， 我试过都能用。其实它的叙述词有点长。我已经输入完了。那 API key， 大家自己的 ChatGPT 那边去 API key， 或者是去一些像 OpenRouter 找免费的像 ChatGPT 或 DeepSeek 的 API key， 直接把它贴上这样就好。那接下来我们按确定，它这边就会写运作正常。运作正常的状况下，还要再测试一下，这个行不行？测试，它只要有跳出这个通知的话，就代表我们现在这个翻译是能用的。最后呢，记得把目标语从简体改成繁体中文，这样确定，这样就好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继续播放。哦，大家可以看这个用 ChatGPT 翻译的内容，不管是叙述或内容的文字化，就是很正确的，就比较不会有看不懂的问题。除了刚刚我们讲的像 OpenAI 或者是 DeepSeek 的 API key 以外，其实你也可以用 LN Studio 的一个 API key， 你自己在你的电脑里面架一个 LLM 大模型的一个伺服器，让 POT Planner 去翻译那个里面的字幕。但是这个功能呢，对你的电脑硬体要求就很高了。我这台电脑是没办法跑得动的，光辨识字幕的匹配串啊，你要再翻译的话，它做不到。但是我楼下有一台比较新一点的，然后显示卡是4080的，那一台就跑得还 OK， 那这台笔电就没有办法了。不过我输入 API key， 它翻译是正常的。有兴趣的话，大家可以看下方的说明栏，我会把连结放在那边，大家按照那个地方去设定也是可以的，不过它难度会稍微高一点。以上就是用 POT Planner 去做无字幕的一个影片字幕辨识，然后字幕翻译的一个功能。这个功能我是觉得还蛮实用的。我是电脑王阿达，如果喜欢这种教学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与开小铃铛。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